南无阿弥陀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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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请翻掌。大家请先翻到讲义78页。我们已经连续好几堂课在听闻、学习、思维有关阿弥陀佛光明无量它的内涵意义，这个是很有必要的，相信大家听起来也觉得有丰富的内容。我们如果简单的听说光明无量，我们会想到什么呢？就佛光很大，无量无边，这显得比较单一一些，比较单薄，甚至比较苍白。那如果我们像连续几堂课以来，我们了解阿弥陀佛的光明，它具有慈悲，具有智慧，它甚至就是阿弥陀佛本身的存在。当然，佛的境界，佛的光明，完全不是我们可以思维、思议所可以想象。那我们就是用我们所能，力所能及的来思维。我们比量了这个世界的光明的作用，而想象到佛陀光明的作用。那我们想到这个光明是佛的爱心，充满在整个大宇宙当中。佛的光明照耀我们，让我们蒙受佛的慈爱。那也说到十二光的利益。这十二种光明，谭论大师有丰富详细的解释。那么说到佛的光明可以摄受我们、保护我们、意念我们、救度我们，尤其是呢，当我们称念佛陀名号的时候，阿弥陀佛的光就照着我们。所以这个光它是在我们凡夫的立场来想说，它是有感情的，是有温度的，它是有主观意识的，不是冷冰冰的，也不是说这个像世间的无际的光，它是有一个叫微摄、微密微照，它有它的好像主观情感一样。那念佛的人就找到你、摄取你、保护你。那尤其说佛陀的光明我们怎么会接触呢？那当然就是称念佛的名号，这是因为因地的本愿。对我们称念南无阿弥陀佛呢，就蒙受光明的摄取，这样让我们听起来就很愿意念佛了。那昨天我们讲的故事，念佛可以放光，相信你们昨天也没少放光呢，就好了，这念佛身上能放佛光啊。然后我们念佛在佛的光明当中啊，我们念佛从外到内，佛的光明从里边涌现出来的，有种种的法喜，种种的利益，欢喜光、清净光。智慧光、无碍光、无对光、无量光、无边光，这所有的光，光光相照，光光入我内心，我们都很愿意念佛了。尤其是光明遍照念佛，就是佛的名号，不然的话，佛的光明跟我们老觉得隔得很远，就觉得你看太阳光嘛还能看得见，佛光你也看不见啊，看不见你怎么得到它？所以光明成为名号，你口称南无阿弥陀佛。身上就有佛的光明，这个是自然的，所以这佛的慈悲智慧是不可思议的。佛光我们看也看不见，找又找不着，抓也抓不住，感受又感受不来，思维就思维不来，无法想象，因为是清净的，是超越性的。我们说它没有速度，它遍一切处。那太阳光嘛，还测量一下，每秒钟30万公里还能搞个公式什么算一算。那佛这个光怎么算？是无量的，就无量就把我们搞晕了。我们都在有量当中。那么无量的光明成为有形有量的，身影的这个名号，让我们称念。
这句南无阿弥陀佛就是阿弥陀佛的无量光的光子啊，像这个房间外边太阳光很大，可是呢墙挡住了，光进不来。那我们内心盼望啊，需要内黑暗的内心需要佛陀的光明，可是呢贪嗔痴三毒的墙壁挡住了，那光进不来。所以一般的诸佛都有光明，他进不来，那阿弥陀佛有办法，进不去我得有办法。六字名号的一个大钻子，哈，就是六字名号啊，这六字名号就把你这个贪嗔痴的三毒，因为我们的凡夫靠我们的心，怎么去感受佛陀的光明呢？佛陀光明太微妙，太维系了，太这个不可思议了，太清净了。那只有破无明的菩萨，才能跟佛的光两个结合上。我们根本就结合不上啊，无明没破，这墙没打倒啊。阿弥陀佛说：“好了，你有耳朵会听，你有嘴巴会念啊，你心可以知道，你眼睛可以看，那就成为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。你一看到，咋光就进去了，你念出来进去了。”那等于说就给了一个载体，给了一个传播的媒介，让佛我们无法接触的光明来到我们的心中。你不是会念，你不是会讲话吗？讲那么多废话，不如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。你会读书也可以看一句南无阿弥陀佛。你会写字也可以写，你看很多人很喜欢写一个佛啊，这个功德利益，你看这个阿弥陀佛都有智慧，得让我们这个凡夫的人能得到跟佛的光明可以直接接触，这称念佛的名号。那阿弥陀佛的光明为摄念佛啊，专门摄取念佛的众生，那我们就有必要呢怎么样专修念佛啊，这两个是对等的。他为摄念佛，如果你不专修念佛，就在佛的光明之外啊。我们既然愿身西方极乐世界，那就愿意在佛的光明之中，对吧？那怎么样呢？专修专念。下面呢我们看其实八页这一个啊，这个下面念佛方光下面第三点，凡助念及诸感应的势力的证明，专修念佛啊，起光强盛。你专修念佛的光特别强大，特别盛大。如果用科学道理来讲呢，也还蛮相应的啊，蛮相符合的啊。这里也是我去查的，就是普通光啊，一般的情况下它光是由许多光子组成的啊，这一个光波，像这灯光啊、阳光啊，它有许多光子都要扩散。在荧光，就普通的太阳光、灯光和烛光，像这样的光呢，光子与光子之间毫无关联。怎么样毫无关联？都是叫乌合之众啊，散兵游泳一样，你是你，我是我，互相之间啊没有什么关系的，都是个体的。它波长不一样，相位不一样，偏振方向不一样，这个有点专业啊。这个波长，这个光是一波的运动，当然我不是很了解。那么波长如果是一致的话，那么它这个就有力量了。就像我们走路吧，啊，一个步子大，一个步子小。你像那个要部队，这个部队往前走，正步走啊。如果你有的步子大，有的步子小，这个走路你看这个部队怎么样啊？这个部队一看没有战斗力，它这个跨步一样长，就是波长一样。那么什么叫偏振方向呢？偏振方向就是往左偏它都往左偏，往右偏都往右偏，这个才看到整齐啊。好，甩左手都左手，右手都右手。那如果你排个队走路的话啊，你步子长短又不一样，左偏右偏又不一样，甩右手甩左手不一样，迈左脚迈右脚不一样，那打练佛七仗怎么打？它方向不一样，有人往那走，有人往这儿走，有人还是岔着走。这不就是火车站广场那个就是没有规律的，就是乱的。那这样当然不可以的，就是没有力量。传播方向也不一样，这就好像是一支呢无有组织无纪律的光子部队。虽然讲部队无组织无纪律，乌合之众，
各光子都是散兵游勇，它不能做到行动一致。这就是这种状态。这种状态就是所谓的杂心杂修的状态。杂心杂修不就这样吗？每一种法门波长不一样，也就是说它这种每一种法门感果的功能，它的方向是不一样的，它的功德的力度是不一样的，波长是不一样的，那它这个偏正方向它都不一样。那么这些不就是这个就没有统一的，没有统一。当然你可以把它回向求生，让它不统一当中呢勉强弄一个方向。那总之它是训练不是训练有素的。你看这个下面极光的光速，极光的光速啊，它所有的光子它是有关联的，它们的频率是一样的，振动频率波长是一样的，相位也是一样的啊，一致的，偏振方向也是一致的，传播方向也是一致的，就像我刚才讲的这部队一样啊，正步走，跨步大小方向，个子高矮啊，这个手的那就很有力量，很整齐。所以极光呢，就好像是一支纪律严明的光子部队，行动一致，所以呢，它有极强的战斗力。这就是为什么许多事情极光能做，而阳光、灯光、烛光不能做的主要原因。啊，这个科学常识已经说完了。那其实在我们诸佛菩萨光明当中，阿弥陀佛之所以称为佛中之王，光中极尊，就因为他这种光明就像诸佛菩萨里面的极光一样，他的方向他是决定性的，波长都是一样的。他的波长是什么波长知道吧？阿弥陀佛光明的波长你们测量过没有？南无阿弥陀佛六字名号就是他的波长啊，它的波长都是一专门的，它的方向什么样的是决定性的，是唯有念佛蒙光射，这就是它的一种决定一致的方向，不改变的波长就是这样子的，相位偏正完全都一致，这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光明名号。所以它这种救度众生它的力量就大了，别的佛菩萨干不成的它能达得成，就好像光普通的阳光做不到的，极光就能做得到。你像一般钢一个钢板，这钢板很厚，你阳光对它有什么办法？那极光就可以切割，马上切下来了。所以极光它的力量，它很有这个力量。那阿弥陀佛他因为有专门的本愿，因地发愿，我摄受救度称我名号的众生，所以他这个光呢很强，像极光速一样。那这就是他不一样的地方。所以十方诸佛都称赞说：“哎呀，阿弥陀佛，你的光明老大，你第一，对吧？”为什么我等光明所不能及，这是不一样的。另外从我们角度来讲啊，从我们一个念佛人的角度立场来讲，如果一向专念的话，那么你的性力、你的愿力、你的念力，你心里面的波长是一样的。我们什么波长？跟阿弥陀佛同一个频率振动，我们也是南无阿弥陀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方向一致的，我们都向着西方极乐世界，这决定性的不改变的啊，所谓的这个光的运动啊，弥陀那个名号啊，它的救度对我们的完全都平等的，都是一样的啊，一个魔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在念佛当中也像极光一样，就我们的心所发出的也是啊，特别有力量。那如果你随缘杂善呢，那不就普通光吗？又不就游兵散勇了吗？各位愿意做散兵游勇啊，还是做那个纪律严明的部队，达到？啊，我们到极乐世界去也不能那个游兵散勇的，我还得铁老子去啊，那都是很整齐的。所以同一念佛无别道。下面当然阿弥陀佛的光明，如果我们还要再去思维再去讲解的话，还可以展开很多啊，释迦牟尼佛一个大节都赞叹不尽。那我们呢也就这几堂课也就到这里了啊，不然的话没法往下讲了啊。你们回去呢，大家再进一步的思维，对这个光明无量，无量光明确实让我们感到安慰，对不对？感到喜乐，对不对？
啊，能够我们心不清净，想要清净，南无阿弥陀佛，用佛光把你洗一洗，比佛一号清净光，对吧？在这前面很多阿弥陀佛的光一照，你就怎么样美容？因为它这个它的光有这个作用啊，嗯，能让你端正啊，叫端严光，端正庄严啊，清净光、欢喜光、智慧光，一念佛就开悟了，嗯。你本来苦苦恼恼的念佛，哎呀，怎么就笑起来了？他说：“那你不笑，不笑不行啊，在里边要往外笑啊。对”那我们一般的人就是外面装了往里笑，那装不进去啊，碰到人了不好意思，哎呀，过得还不错啊，哎、过年了还好吗？好好，回家扪心自问，苦的要命啊！白天在人前得带一个笑脸，笑脸壳子，晚上回来终于可以发脾气了。我今天白天在单位上我都累死了，天天叫我微笑服务，哎哎呀，肌肉都搞嫩了。后来就是外面往里面笑是不行的，是勉强。那个念佛从里往外笑，你不让他笑那不行啊，对吧？这是不一样的。佛光一定从里往外走，往外走。就是他怎么从佛极乐世界到你心里边，从心里边焕发出来。这种光呢不一样啊，大家多念佛，多放光。多蒙弥陀光明的摄护，让大家在佛的光中好好成长。万物生长靠太阳，我们生长靠佛光，是吧？对不对？这个心灵成长靠佛光。嗯，好了，下面看寿命无量。除了光明无量，接下来就是寿命无量。我们先解释啊，寿命无量这个词啊，无量我们上次解释过啊，光明无量里边解释过了。无量呢是两种无量啊，这里的一个讲数字上，就是在时间上啊，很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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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办法衡量，叫无量。那另外一种意义呢，这是一个形象化的思维，另外呢就是更加的本质性的，就说超越十方三世，就超越这个过去现在未来，超越时间长短的概念，就打破了时间的束缚。只要有时间你还是有量，你还在时间的这个笼子里面。那无量的话就超越了，没有时，所以这个无量光是超对空间的一种超越，无量寿就对时间的超越。那我们有爱的众生最大的束缚，也就是所谓的时空啊，没办法突破的。这里呢，所以它的意义是很深远的。寿命这里是合在一起啊，寿和也就是命，命也就是寿，合在一起呢大家都是明白。当然也可以分开，那分开来理解的话呢，寿和命大家觉得一样吗？会不会一样？最起码不一样。你去祝寿，你不会经常祝命，是吧？我给你拜寿，你们说我给你拜命，那不行的啊，这肯定不好的。它分起来是不一样啊，在我们佛教里边说呢，一期为寿，连续为命，就是你这一个整，这从生到死这一整个这一个期间，这称为寿。在这过程当中呢，相续的连续不断，这个呢称为命。同时命的内涵啊是比较多的啊，寿为体，命为用，就是说你在这一期生命当中，你各种各样的表现，你命是过去的业力，人家叫命运嘛，你有什么样的命，好了坏了，甚至今天你该不该来听课啊，你吃饭能吃到什么，这都是有命的。你能不能吃到什么，你跟谁交朋友，这个都是命。这个命就是过去的业力来的。啊，它寿像什么呢？如果这么比较的话，寿就像一个箩筐。那命就是箩筐里面装的各种各样的东西。啊，没有80年的寿。啊，那你这个在这个寿里面，比如你也80岁，我也80岁，我们寿是一样的。那个命就不一样了。你住别墅，我就住那个贫民窟，你吃的那个山珍海味，我吃的这个那个转基因的你说那个自然的，我吃的都是农药的，这命都不一样啊。你睡觉没有蚊子，我睡觉给蚊咬了好多包。
啊，你天天欢喜，我就天天那个愁苦，所以这个命个人是不一样的。这个寿呢，寿是递增的，命是递减的。什么叫递增呢？哎呀，某某你高寿啊，啊，你高寿啊，你祝寿啊，70岁、80岁啊。那我们说阿弥陀佛的寿命，经文呢是多从寿来说的，我们一般也从寿来讲。我们今天可以从命这个立场再来看一看，阿弥陀佛是什么命？你们知道吗？佛的命好不好？我们会跟佛去算命吗？对，不要跟佛算命，出家人他都不敢给你算命了，你要算命的摆摊了。哎呀，算命啊，我怎么会算？谁都可以算，我没有人我不会算的，在那讲唱了。哎，他这个啊，哎，你出家师父啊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不算了，不算了，出家人他不算啊，念佛人他也不算，我算不准了，没谁敢跟佛算命的。啊，佛这种寿命其实不是我们在世间可以算，但我们可以想一想。那我想用五点来说明：生命、性命、本命、天命、使命，佛为这五命。阿弥陀佛的生命，他是什么生命？啊，对，无量光寿，这个说起来都，这个说起来是对的，理论上是正确的。我们说东西啊，一定要跟自己结合在一起才亲切。啊，无量光寿，这个它跟你没有关系。阿弥陀佛的生命就是以救度众生作为他的生命，是跟我们共一条命。我们的往众生的往生就是他的生命，众生不能往生，阿弥陀佛就活不了，他就没命了。你能往生，阿弥陀佛才能活得了，他的生命才有力量，有生命力。这就是我们的往生，就是阿弥陀佛的生命。好了，第二个，这也是阿弥陀佛的性命啊。他佛性里边所本来具足的这个生命，就是要救度我们众生的。他成佛了，把他的佛性完全的展现出来，他这种命的存在就是要救度我们的，所以是以救度我们作为他佛性的生命。那这样佛的生命跟我们才有关系，他的命就是我们的命，我们才要归命，我们才听命，所以唯命是从，我们才归命阿弥陀佛。如果他的命跟我们没有关系，你归命还归不上啊，你归他他不要你，他救度我们啊，作为他的性命。那这呢也是阿弥陀佛的天命，天命就是他就活该这样。他的本，他的天职就是要救度众生的，这也是阿弥陀佛的本命。为什么呢？他因地发的愿，他为，就刚才讲，他就活该这样，他活着就应该这如此，这活该不是咒人的，阿弥陀佛存在着，他就应该救度我们，因为这是他因地发的本愿，他本来就是以这个来安身立命的。啊，十方众生，如果不能救度你，我怎么样？我不取正觉嘛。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觉，不取正觉，他就没有佛的性命了，没有佛的生命，没有佛的性命，也没有他的天命天职，他也不存在他的本命，所以本命是从他因地这样的誓愿所建立的。那当然毫无疑问，这也是阿弥陀佛的使命啊，他是有使命的，是十方诸佛没有救度了的众生，他要一见喝丹，他要来救度十方诸佛啊，都摇头了，都叹气，都没有办法了，那阿弥陀佛他有使命要救度的啊，十恶五逆谤法的众生，这一切造罪造业的众生，受苦受难的众生，无有出离之缘的众生，那阿弥陀佛有使命，这就是他的命。那么谁使呢？使是动词啊，谁让阿弥陀佛这样？你们说啊？对，这个回答很好。我们各位啊，是我们呐，我们让阿弥陀佛成为这样子的。所以啊，故事如来显要法，教念弥陀专复专呐、啊。我们什么都修不了，只会造业。阿弥陀佛一看，不行呐、啊，
对不对？就像这父母，他出去拼死拼活的干，谁让他这样拼死拼活的干啊？还不是因为拖家带口吗？要是我一个人吃饱全家饱，我用得着这样吗？我不就想到我家里嘛，大崽、二崽、三崽，对不对？有几个嘛？他得一想，就是谁让你这么去干啊？你的使命是你儿。阿弥陀佛，我们十方众生是他的儿子，我们在受苦啊，他要为我们五劫思维照宅修行，成就无量功德。所以这是我们的各位，你挺厉害啊！啊，你驱使阿弥陀佛为你在那里做丢纵法啊！我们的是阿弥陀佛发动机，就是众生的苦难发动了弥陀的大悲，所以我们使命，甚至在命令阿弥陀佛啊，就发出这个一个符号一样。当然，这个词听起来似乎不敬，其实这能反映弥陀的彻底慈悲。所以阿弥陀佛啊，他也没办法了，他也要认命啊，他就是这个命啊，所以他就怎么样？他就你念佛，他就乖乖的要照耀你，他如果不来照你，他就没命了。你念佛，佛的光明，这就是他的命啊，他的命就这么存在，念佛，佛光来照，佛光摄取，而且摄取不舍，日夜守护，所以他也要呢。他也要这个听天由命吧，就是他的命运就如此，这叫阿弥陀佛的命运，跟我们是捆绑在一起。那这样我们才愿意归命，那归命才有利益。十方众生那多娇慢啊，那都是难调难服，你叫他归命那么容易啊？啊，他不会随便举手投降的，实在阿弥陀佛这种救度啊彻底啊，只能跟我们结缘结的深厚。对，反复的教导，反复的调化，总算有那么几头不听话的犟牛回了头，还有一些犟牛还在那里。哎呀，这马不停蹄的，今天是马年啊，马上过年马年了，有不少人都是马不停蹄的往三个道奔呢。我们以前都这样啊，叫阿弥陀佛用无量光擦把那小马蹄子拽住啊，马脖子套住。阿弥陀佛也是那个，你看那个蒙古草原那叫套马啊比赛，马前跑，后面一个骑手追去啪套住。阿弥陀佛也一样，驾驶无量光的那种光明马，然后把像三恶道奔驰的众生用无量光啪套住往回拉，那些劲头还挺大。这个新的年当中，我们应该马不停蹄的往西方奔，不要那个是马不停蹄往地狱跑，那就不好了啊！往西方走，快马加鞭，振马扬鞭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哇！这叫念佛啊，一句接一句。好，我们来看经文啊，经文有三句，彼佛受命啊，有四句。这第一句讲阿弥陀佛的寿命及其人民，还有阿弥陀佛他的人民的寿命无量无边阿僧祇劫。第三句、第四句说故名阿弥陀，所以这尊佛呢叫做阿弥陀佛。那也就是说，不仅阿弥陀佛本身的生命寿命是无量无边的，他的人民的寿命也是无量无边的。那么这个人民的寿命无量无边，是他自己人民有这样的好福报，有这样好修行吗？不是，是阿弥陀佛所赋予他的，是阿弥陀愿力当中所给予他的。我们各位爹妈生下了你，但是能管你多少活多大年龄吗？那个还是你自己挣来的，爹妈就是把你生下来了，你活二十岁六十岁他决定不了的。但是阿弥陀佛生了我们，七宝莲花里生了我们，他就把你的命就定好了，你是无量寿，对不对？那是不一样的。那如果我们的父母都能决定我们的寿命的话，那他肯定给你定一个120岁啊。你们儿子，我家儿子定120、150，定再定高一点，他定不了的。甚至定不了，不用说，有的孩子犯了罪。犯了罪，这个父母想救他都救不了，说判他要死刑了，
这父母想用命换他都换不了，想救都救不了，这种无能为力。那阿弥陀佛呢，当然他的寿命可以给他的孩子，那给他的孩子自己不少了吗？不会的，他也是无量无边啊，他的孩子他的人民都是无量无边寿命。这个呢他才称之为阿弥陀佛。我们来看第九七十九页这一首偈子。刚才说过了，真正的无量寿啊，不仅是在时间上说无限的久远，而是对于时间的一种超越。这个我们很难理解啊。这个偈子呢是普贤行愿品当中的，它的意义当然非常的深，以我们凡夫来讲完全不能理解，不过我们还是可以看一看，尽量的来理解。我能深入于未来，尽一切劫为一念，三世所有一切劫为一念计，我皆入。我于一念见三世，所有一切人狮子，亦常入佛境界中，如幻解脱即威力。于一毛端积为中，出现三世庄严刹，十方尘刹诸毛端，我皆深入而严净。就这么读一遍就特别舒服。普贤行愿品是佛陀啊，当然他是普贤菩萨所宣示他的境界，他的志愿，也是我们佛教大乘了义经典里边的啊了义经典。这个境界是非常的深的，那以我们凡夫来讲可能很难理解，甚至说哎，这怎么可能这样呢？那么对于佛陀的甚深境界，如果我们不能理解的话，最好的办法就是谛信不疑，不要怀疑，甚至呢只要你信了多少也能理解。比如我们这样读下来，我想每个人都觉得哎呀很优美，很广大，很深入，很不可思议，对吧？那跟我们昨天啊，佛后问我说：“哎，师父，这个读诵大乘经典为什么能够消业啊？”那这些我们读一遍就消了无量无边的罪业了。为什么能消业？因为我们的大乘经典、佛菩萨的名号、咒语等等，都是从哪里出发的？都是从真理，就真如实相，从这个真实功德的本体所显现出来的。就好像这个经中说，如燃香人身有香气，就这个香点燃了，它的香气从哪里来的？从这个檀香燃起来的，所以这个香飘到哪个地方它就具有香气，就能够呢除秽啊，除汗臭，除秽染。那么从这个真理的本身说，佛陀的证悟信心智慧点燃真理的真如本体，然后呢升起的功德的香味遍覆这个虚空法界。像这个大乘经典就是佛的啊功德香的一个具体的展现，一个物质的载体。那么你来接触它，你自然的就有这种功德，就有光明，就有智慧，就能够消除罪业，很自然的，自自然然，如燃香人身有香气，因为它是真实功德。那我们可以看反面的例子，你比如这个人如果读那个不好的书啊，造罪的书啊，这个黄色的，这个暴力的，怎么样，我们心里面会不会增加自己罪业？自然的增加了染污和罪业啊，甚至马上会表现成为一个具体的行为啊，经常看做罪，这个造罪，结果呢被教唆犯罪坐了牢。这不是我们世间的书读了让你造罪吗？就是什么东西它一定有感染我们心的力量。那反过来讲，诸佛菩萨清净的语言
清净的功德，清净的智慧光明，你懂与不懂，你读下来自然的会灭你的罪。那不过这里边灭罪有所谓大和小啊，多和少。那六字名号它不一样在哪里？它是实相身，是唯物身，它就是真理的全体的显现。所以你只要念这句名号，能够灭八十一劫生死重罪，一切生死罪都可以灭掉。那么如果你念别的经咒，可能你开悟了，那这样的话呢，灭罪就强。如果没有悟的话呢，那只是说就好像我们煮这个食品一样啊，其他大乘经典就食的这个食品啊，厨房的飘香你闻到了，但是还毕竟没吃到嘴里啊。这六字名号念下去等于是吃到肚里去了，跟闻香是不一样的。不过闻香也是由食品的分子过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六字名号它是不一样的。那么这些大乘经典都有功德。那我们来看啊，我非常喜欢普贤行愿品啊，也经常读诵。不过专修念佛之后呢，就没有再读诵了，但也时常的看一看，翻读，心里还是非常喜欢的。那为什么喜欢？专修念佛之后就更喜欢了，就知道现在虽然我还没有达到如此境界，但是很快这就是我的境界，那你就很法喜啊！哎呀，这就是我将来就这样嘛。你看，你读一遍，我能深入于未来，最后我就是你张三李四，就是我们宗化师、宗众师、宗道法，就是我呀、啊。我能深入于未来，你看，你如果你没有专修念佛，你不知道往生决定这个我，你会读成人家了。哎，普贤菩萨能深入于未来，那跟你什么关系呢？这就是我。当然这是普贤菩萨讲的我，他代表我讲的。普贤菩萨如果选人大代表、佛大代表，我们选他一票，他代表我讲的话，我们可以让他讲。我能深入于未来，什么叫深入呢？未来一切劫，怎么叫深入？是你活的命长叫深入吗？那个不叫深入。尽一切劫为一念，未来无量久远的大劫，一念之间。怎么样？三世所有一切劫为一念计，我皆入，这个叫深入。深，甚深不可思议。三世所有一切劫，过去无量劫，啊，现在到未来无量劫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这个所有这一切劫怎么样？啪，成为一念。这怎么成为一念的？我都不知道啊。那这是变魔术啊，咔缩在一起啊。总之他就这么说了，为一念计，当下差一念。我就在这一念当中，一弹指之间就进去了，在这一念当中能够见三世所有一切这个佛，在这三世当中一切的佛怎么样的出生，怎样的八相成道，怎样教化众生，然后一切众生生死生彼，一切菩萨如何发愿，如何庄严国土，如何修行，这里边就演出了无量无边的梦中佛事。那么普贤菩萨一念进入，全部都看见了。将来我们往生希望一样的，一念进入三际，他什么过去未来完全洞达，哪有你不明白的？到了极乐世界，那所有的经典，三世所有一切劫，不要说这些经典了，这所有这三世一劫这一念，所有诸佛发愿啊，诸菩萨发愿修行到成佛道，讲法度众生，每一部经都在你心中呢自然的显现。啊，这叫三世所有一切劫为一念计，我皆入，这个多自在，这个才叫神通广大，神通自在。你在一个什么10万8千里，什么一个筋头云啊，算什么？对不对？这就不算了。那你看这佛的境界，你能想象吗？能够讲出这种话的人，没有智慧吗？就给你脑子想，你想得出来吗？你说对不对？你就想一下，你想象得出来吗？没有那种智慧是不可能的，这是证悟的境界。好，再看啊，我于一念见三世，一念之间彻见三世，所有一切人狮子，人狮子就是佛，人中狮子就是雄健有力啊，如狮子是受众之王，佛呢是一切众生中的救主王。一常入佛境界中，如幻解脱即威力。这个进入佛的这种境界当中，佛什么境界？如何进入佛的境界？如幻解脱即威力。
如幻，就说诸佛菩萨已经证得了诸法实相，一切的现象界在佛菩萨来看都是幻幻象，过去现在未来我们觉得真实的不得了，因为过去现在未来，这佛菩萨来讲已经打破了时间了，时间这样放在佛菩萨那里就像一个袋子一样，他手一拎就走了啊！这所有过去现在未来六字名号一包一拎，三十一切劫就在这个袋子里边，我拎着去哪就去哪里，放哪里放哪里，很自在，那对我们不可理解啊！你怎么这八万，你怎么说也多少亿光年，你怎么怎么弄都在这个袋子里边装着，你怎么弄都在六字名号里边，这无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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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边，你多少个净土云都在小袋子里边，你爬不出去的，你神通多大都在这个袋里边，叫如幻，就这个过去现在未来这个时间也好，这空间也好，此处他方，这是幻现，完全是幻变。那么既然是幻现幻变的话，当然就可以自在无碍，叫如幻解脱，那我们就不能了，我们觉得是真实的，所以我们就不能解脱，我们过去就不能是现在，我们现在就不能是未来，我们未来不可能是过去啊！如果你这样讲，说你个颠颠倒倒的，那明天怎么是昨天啊？昨天怎么是明天啊？对不对？那哪能那换了用啊？那不可以啊！威力，那这样能摧覆一切业力的束缚，一切时空的束缚。我们近代有一位伟大的科学家啊，爱因斯坦先生，他就说时间是人类的错觉。他作为一个科学家能说出这句话还算是有一点智慧的啊。爱因斯坦据说智商很高啊，据说他倒不用说他是大科学家，对人类做了很大的贡献，那我说他还是有一点智慧。你这个人口气太大了吧，你就说爱因斯坦这么大伟大哥有一点点智慧，他就是一点点智慧嘛，对不对？他说时间是人类的幻觉，是人类的错觉，我们这里早就讲了嘛，他还没有讲到十念，他没有讲到三十所有一切劫唯一念即我皆入啊，这句话他根本还不了解啊，但是他能讲到这一点已经是有一点点智慧了，不是跟我比啊，我这样讲是对爱因斯坦很看得起的，因为我是把他跟佛菩萨来比了，他跟我比我当然没办法跟他比的，所以我对他是很看得起的，很尊重的。爱因斯坦这个人是也是很有爱心的啊，也是很慈悲的。再看下面这一首，于毛断即为中出现三世庄严刹，再一个一毛端头发丝儿那个尖上，那就很小的小地方啊，这个极其微细极少的一个小地方啊，现在讲就是什么分子原子啊，什么质子中子夸克，最小最小那个地方，在那个地方讲小吧，怎么样，等你把脑袋往里一钻，夸出现三世庄严刹，哇，这怎么可能的事情，这么小的地方，然后呢展现三世庄严，就是过去现在未来一切诸佛净土，在那个一个毛端当中，极微细的毛端当中，哗，全部显现了，这怎么回事情，这怎么回事，如幻解脱即威力，没办法知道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十方尘刹诸毛端，十方一切诸佛净土啊，如尘埃一般多的这样的净土，像细毛端这样的净土，无量无边的净土，那么我都可以深入到这些净土当中去供养诸佛菩萨，而且行持庄严佛土这样的啊修行啊，这就是菩萨普贤菩萨他发他的大愿，所以能够发出这样大愿，他头脑糊涂了，这是不可思议的境界，所以叫不可思议解脱境界普贤菩萨心愿品，不可思议解脱境界。当然我们现在读是读在纸本上纸面上啊，也是这就是给我们将来兑现的，将来我们到了极乐世界就要拿这个单子向阿弥陀佛啊，那个批发，那阿弥陀佛这条没给我呢，阿弥陀佛别看了全给了、啊
那我们能够想象吗？我们不能想象，我们无法思维。不过呢，也还是可以说一些比喻和例子啊。大家听说过黄粱一梦吗？啊，这个故事大家知道哈。这故事我还没有去，应该把它查阅查阅。大致我记得是这样的：一个书生，他赴京赶考，他很辛苦啊，在半道上啊，在一个小店里边呢休息。过去没有动车坐啊，只好走路。休息呢，就遇到一个老道，然后两个人在那里聊起来了。啊，书生就讲他的理想啊，怎么样啊，等等等等，啊，对命运啊做一番悲苦啊盼这个感叹呐、啊，啊，这个跟老道俩结上缘了，这老道给他开导啊，人生啊如梦如幻呐、啊，他这个功名的事情嘛，都是有前世今生的，你能做到哪里就哪里，还是孝养你的父母为重要，啊，不要那么太患得患失了。但这个书生呢也不容易听得进去，不容易开悟的。啊，这时候呢正在煮一个小米粥啊，煮小米粥呢，那么还没有煮好呢，书生累了想睡觉，这个老道就拿一个枕头往一放啊，某某这个你就休息吧，头往上一靠，也不失眠，呼呼就睡着。这一睡着之后啊，睡着好梦啊，哎呀。春风得意马蹄疾啊，一日看尽长安花。为什么？雁塔题名我第一啊！他做梦啊，梦到他已经在赶考，考上了，状元。春风得意马蹄疾嘛，一日看尽长安花了。然后呢，哎呀，不行，状元呢，既然成了状元，接下来干什么？你们都知道了，演戏都这么演的，考了状元就招为驸马。对吧，招了驸马那就不一样了哈、啊、就是这个有官位有荣华富贵啊，这个跟公主啊，这个结为夫妻了，又生了一个龙子龙胎啊，享尽荣华富贵，又拜了高官厚爵，然后呢夫妻恩爱，哎呀，这个过了多少年，几十年过了。过来以后呢，小米粥也快熟了，老道一看，这场梦做差不多了，把枕头一抽，醒来了，哈打一个哈欠，哎呀，高兴得不得了，很舒服。一看啊，我怎么还在这个地方，小鸡毛小店里边？然后老道说，那个小米粥还没认这，你这一梦驸马做的还不错吧？你看老道厉害哈，都知道他，你驸马做的怎么样啊？哎呦，他当下就开悟了，人生如梦啊。你看，在很短暂的时间之内，他已经过了几十年了。当然，跟三十一些节比，那这是一个相似的原理。我们各位大概也做过梦吧？这个做梦有时候很短的时间，比如刚才几分钟把你叫醒了，嗨，怎么感觉你好像你做了很多事？哎，考试啊，工作啊，到哪去游玩啊，一大圈好几天了。最起码有时候做梦里面过好几天、好几年都有。从小长大，但现在呢，还是黄粱一梦。好，我们这堂课到这里。南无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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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